作为一个以刺激为代名词的博主，我不允许我的专业测评领域里面竟然没有空调。要知道啊，当代社会科技发展日新月异，智能家电走进千家万户的同时，也在不断突破人们的想象力。就好比买空调，遥控器啊总是标配，但你见过能用语音控制的空调吗？解放双手，感受科技便利。今天要测评的是奥克斯奥之音2代。先看颜值，低调大气的轻奢钻石白，适配任何家装风格，用5重工艺雕琢出来如此精细又够时尚的外观，优雅，太优雅。再看语音，话不多说啊，上才艺。你好，小。我在。打开空调，空调已开机。调大风速。已为您调到最大风速。关闭空调。空调的风评呢？怎么样？得益于它的语音双芯技术，它搭载的2颗升级版芯片，能对我们的各种口语化语音做出快速的反应，简直就是像我这样的懒人福音呢。晚上睡觉啊，感觉空调吹得冷了或者热了，再也不用爬起来辛苦的找遥控器了。一句话的事，它拥有180度的声源识别。刚才大家也看到了啊，响应速度啊那是相当的快，并且啊5米内都能响应。你好，小。我在。打开空调。空调已开机。家里面住别墅的粉丝啊，也不用担心了。家里面有老人的粉丝啊，使用起来也方便多了，不用去学遥控器上头层的按键。老人不会说普通话也没事，它能够对7000家条泛化方言指令做出识别。7000条，这会的方言比我还多呀，简直就没有他听不懂的。话不多说啊，再上才艺。你好，小。你好。打开空调。空调已开机。把温度设置成24度。已为您调到24度。设置成左右吹风。已为您打开左右摆风。把模式切换成初始。已为您调到厨师模式。可以看到啊，方言跟普通话一样，不仅仅是能够准确的操控，而且响应速度超快。空调的清洁也是一大难题，挂了高啊难清理，时间用长了呀，甚至会影响制冷制热的效果。咱们智能时代不需要有那些顾虑，直接让空调自己洗自己，主打的就是一个方便。第5代自动水洗功能，分6步给自己的全身做一套除菌自洁，除菌率高达99.9%。怎么样，粉丝们？这么一看，你家的那个老空调啊，是不是特别像是上个时代的东西？还在等什么？这么一台颜值高超、语音质控、实力能打，还能自清洁的奥之音2代啊！顺带说一句啊，现在奥克斯空调和中国火电公司合作，服务大升级。家里面有旧空调的，可以直接以旧换新，就近可以直购1000元，厂家再补200元。还在等什么？赶紧冲吧！